饭店邀请隐居北方的政坛泰斗吃饭，真实目的其实是想劝说对方参加汪伪政府的庆典，拉拢成自己人。王主席非常敬仰您，特别交代下来，让我今天一定请您老到管理台就坐，哪怕就1分钟。从这位北方政坛泰斗的表情可以看出，他并不想出席这个狗屁典礼。别说1分钟了，就是1秒钟也不行，一旦被拍下，那可就真百口莫辩了。自己在北方隐居的日子好好的，干嘛背负汉奸骂名，还得提防暗杀？但他也有点担心，假如自己不答应的话，能不能活着走出这家饭店？见老者似乎没有想来的意愿，叶剑波开始下猛料，一共说了2段话。第一段话强调己方阵营日趋壮大，连唐生明将军都到南京跟汪主席合作了，还有齐燮元和新建，